有了解过腺样体面容吗？因为嘟嘟他一直张嘴睡觉，我呢就很担心他会有这个腺样体面容。是的，他这个嘴很翘，你看到没有？上嘴唇往上翻。什么腺样体面容？腺样体面容就是口呼吸啊，会变得非常丑，而且这真的是太丑了，太丑了。没有提早干预的话，一旦定型就难以恢复了。一般的小朋友是到了6到7岁是腺样体最肥大的时候。你看一下妈妈，把嘴嘴抿上，我看你的嘴嘴能不能抿上。我看看你的牙牙，牙牙给妈妈看看。来，我来看看，你的上嘴唇真的好厚，有一点翻，鼻梁也好塌。嘟嘟他是喜欢趴着睡觉，然后也喜欢一直张着嘴睡觉，有的时候还会打呼，然后有的时候也会像那种突然间惊醒的那种。然后我的一个宝妈群就跟我说，让我小心嘟嘟可能会有腺样体面容，那是我第一次听说这个词。然后呢，我就特别关注了一下，就发现这个腺样体面容如果有的话，真的危害特别的大。它不仅会让孩子变丑，而且呢还会导致孩子的身高发育不理想，还会影响大脑发育，还会有导致宝宝窒息的风险。我呢也有去挂过我们儿保的耳鼻喉科，但是医生跟我说要等到3岁才能确诊他是不是，是吧？我现在越看他越像，而且他现在睡觉还会打呼噜，有点发愁，大家也可以帮我看一下，谢谢啦。